还有什么事情瞒着我？还有你和吉晚发展到哪一步了？除了他。 有没有什么想跟我说的？有，我有好多好多话想跟你说。 想象的说，我的脑海里、我的耳朵里、我的眼里，全部都是你，无论是一切。 住的星球到底是什么样啊？跟这里一样，只不过没有你。你之前问我，如果跟爱的人诀别会怎么做？你是说要留下他的痕？怎么样？要不要试一下？ 听说混血很聪明哎，再上个蜘蛛、蝙蝠、钢铁侠，我这辈子就只剩下传奇了。 要是时间停止在这一刻就好了。你有没有那种特异功能可以让时间静止的？以前有。那我们就假装时间静止。嗯。不许动。时间静止。 像阵阵云如梦，透了浮生，一半清醒一半。 清风清哦、用一生。但是他心里的爱却没有失去。我们两个还有好多好多事情没有做，一起看星星，一起看日出，我还有好多事情想跟你一起做。 如那我们一会去看日出吧。一电影看完了，还干什么呀？嗯、我只想看你。 记住现在的你，现在的声音，现在的味道，现在的一切，只能遥遥相望，错过这一生。渺小不容我，在时光。